迎来到你素未谋面的第二故乡天津。吃不吃天津一米多长酥脆香甜的糖油果子？吃不吃天津挤满番茄酱孜然的老式鸡排卷饼？吃不吃天津西北角酱汁浓郁的锅巴菜？吃不吃天津撒了各种坚果碎和青红丝的老味茶汤？吃不吃天津芝麻盐加麻酱的双料面茶？吃不吃天津豆沙山楂馅的熟梨糕？吃不吃天津糯叽叽的粘食糕点？吃不吃天津淋上麻酱的卤汁豆腐脑？吃不吃天津奶奶做的腐乳豆芽卷圈？再加上一颗炸蛋包进大饼里，吃完真的太顶了。吃不吃天津鸳鸯馅的糕干？吃不吃天津居民楼里的大饼加一切？吃不吃天津绵软细腻的红枣切糕？吃不吃天津正宗的绿豆面煎饼果子？吃不吃天津软糯香甜的竹筒粽子？吃不吃天津满满胶原蛋白的牛窝骨？最后吃不吃地道的天津菜八珍豆腐？